只觉得它真甜。嗯，我要吃。这里就有一只雪蛤，还有好多食材，你要能找齐，我就给你做。哇，全是木瓜树，这个好大。好，接住喂。好嘞，哎，这个头还挺大。继续前进。什么声音？是刺猬。哎呦，别打我屁股。好高，看我的，会飞。哇，好肥的雪蛤。嘿嘿，这下雪蛤有了，就差点奶喽。大姐，你心情好，我都三天没喝奶了。哎，有了，加点奶就香了，慢火蒸一蒸。怎么还没好啊？来了来了。嗯，好吃好吃。